宝贝们，收拾我。当我拔出背把吊杆的时候，你已经数到扔子底了。好的呢。恭喜！我都说你哎，哪个壳？哪个壳？哦，慢慢整体啊，我等会儿干让他切过来。你瞅这样精神病似的。是。哎呀，我你哪呀你？哎呦，昨天了，笨笨天天不是你话。我操！有人我抓把手。我在知道。我说是啥？只需要一把。只需要一把。你莫打票。你瞅这样精神病似的。为啥来回去了？什么呀？为啥要来？来回去了。咋样？你说的要3倍钱吗？不要再3把，3把。这个3把就一把，3比3。耶！我为啥要来呢？呀，这个来了。我喊不来我都来了的。奶奶。来了。大条挑高啊，1条3。那你更惨。切了。不行。真甜。你说嘛？吸点盐吃。我站远点，不要把那边的放进。那行。啥叫行？开始。搞来搞到吃到。你来白毛毛了。白毛毛。搞啥？搞啥？这限制我，限制掉。哎呀！让了你了，你都没赢到，给了你次机会了。你要1条3，你要1条3。冲了时间，冲了，该你了啊！胖子咋？你要1条3。1条3。1条3。你领着点。只下一把，当然，接到，接到谁了？他轻轻松松，我操，他打住！来，豆豆，好久没玩这个了，来，我们搞这个来，玩点新鲜的，来，他们玩2、3、5，来，剪刀石头布，上山打母老虎，来一个，抓赢了，也是可以，抓赢了，答对哦。怎么？还有，怎么？嗨，什么鬼今天啊？什么鬼今天？来2、3、5嘛。 3、5，好，我操！什么？什么？冲着玩的快！我操！今天打好撑的。来，你说我不玩，我再给你把机会。我再给你把机会。我赢了哪几根？你赢了5根啊？我还有4根、9根。你的打毛，你的打毛，最后一把，最后把来。
糟了，我咋个这两个受伤了嘛？那个意思啥呀？今天，打的有点痛，我过去，又打有点痛。让他叫到积极的。轻点。别跑行。那个给哪个？简单咋了呀？轻轻松松拿给你。哎，猜今天过年笨笨没得昨天那么穷了。口姐，他一出昨天一定过年人家不没有。做啥啦？哎呦！你有哪个会说？这个事情。那准备给你放心，让慢慢打龙山最打紧。走。待会儿我去放水饭哦，你回头。我也不得放水了。你告诉这边啥情况？真的是吗？你别了，对呀，卡了一下，卡了哈，重新来。来呗。来，嘴巴。哎，我拿剪刀你出来。对呀，我是还是凶啊！他是不是简单的应该？他不晓得呀，他套路没得套路。要么我没套路怎么做的？你说的像其实名儿似的。咋简单？我只看图纸。谁觉得纸儿没长出来？好的么？这咋子了？真的。可行行。来吧。别来。哦哟，你这个变得快。你说不简单的嘛？其实我不简单嘞。没啥用啊？搞得跟猪那种感觉。但是我打到他不痛。来开始。好，我干。哦。好的。